米哈塔美姿肌成立于2010年，是一个与南部多所大学研究团队合作开发的保养品品牌。我们的品牌概念，简单来说就是所谓的3个 P：Pure 纯净、Pretty 美丽、Professional 专业。纯净就是主成分绝对来自纯净的天然草本萃取，美丽的肌肤容颜是米哈塔品牌的责任，专业更是我们引领肌肤保养走向科技化的根本。米哈塔品牌不只坚持开创肌肤保养品的临床实证性，更强调安全健康的肌肤保养概念，希望在我们研发团队的丰富资源整合下，不断开发适合国人的纯净保养成分以及先进的配方技术，让更多的国人能够轻轻松松、毫无负担地拥有美丽肌肤。